前，马龙赴深圳比赛途中，被眼尖的粉丝发现其手机屏保为一家三口手部合影，疑似已为人妇。随后更有网友曝光了2017年出赴医院产检时偶遇马龙在咨询台咨询的照片，一时间不少网友纷纷好奇是否龙队已组建温馨的小家庭。不过如果是真的很不错啊，重要赛事夺冠，家庭幸福美满，事业家庭两不误呢。终于12月10日中午，马龙晒出一家三口握手照，写道：“你好兄弟”，宣布当爸喜讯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